你如果在重要的海战区或重要的海域呢，你都占据权力的话，这个世界就被你拿下主导权了。你来到重庆坦白，我是欧重庆。我们看到啊，这个美国的三大航母战斗群啊，真的是进到台海，然后到南海去了。而且呢，它显然啊，是对于第一岛链啊，它想要宣示它自己非常有权利。而且在这里面呢，它就搞它所谓的自由航行。在这里面呢，它显然就去跟菲律宾啊，还有日本、韩国啊，站到一道去了。那么在这里面，它真的有那么强的意志，而且要来干预这整个海域吗？看起来确实如此，因为它三大航母同时出发可不是一件小事情。相比之下，当时候中东第六次战争啊，也就是地中海那边啊，它紧张的时候也总共只派了两艘，而后来啊，到了红海紧张的时候呢，才有了另外的资源。换言之啊，整个地中海绕到红海这么大的一个区块呢，它其实也就是和此次在台湾的三大航母战斗群差不多几度相当，甚至还要小一些。那为什么在这一次整个从日本海、东海到台海，然后到南海，他要派出三大航母战斗群呢？难道这个海域更宽阔吗？或者他认为他有这个需要吗？答案是这样的，因为啊，他一直锁定啊，咱们中国大陆呢是他的劲敌，而整个中国大陆的所有的大型水面舰跟潜舰呢、啊，又是全世界啊几乎数量之最多，然后呢，在整个海军的实力上啊，现在啊。中国大陆真的已经是直追美国，换言之啊，两者之间的实力非常的接近，照这样他当然就不会简单的看待。而对比起来，中东第六次战争那边的哈马斯也好，或者叙利亚也好，就算再加上伊朗还有也门，讲句实在话，他们呢合起来整个海域的实力，或者是这个大型水面舰加上潜舰吧，全部加总起来，因为这里面俄罗斯啊已经是在俄乌战争那边给卡住了，是没有办法再跑到这边来给他们添乱。可是这边呢，这几个所谓的中东小兄弟们呢，加总起来虽然也有些火力，可是你把它在海域上的实力稍微加以计算，你会发现啊，它顶多实力上啊能有个英国的水平就已经非常不错了。当然这话呢恐怕太过了，是差多了。这样一来，美国当然就觉得他不需要派这么多的航母战斗群，两艘绝对是足够应付的，顶多再派这个是导弹巡航舰啊，或者是导弹驱逐舰之类的也就够了。但是啊，如果你从日本海、东海到台海和南海这一段啊，那就不是这样。这是非常著名的所谓的第一岛链。第一岛链它之所以称为第一岛链，它有一个效果，那就是它真的是连续的形成一个岛链状态，而中间的缝隙啊几乎都是属于海峡，譬如有名的宫古海峡或者是巴士海峡。早在19世纪末啊，就有一位理论家叫做马汉。马汉写的著名的海权论，海权就是告诉大家，你如果在重要的海峡地区或重要的海域呢，你都占据权力的话，这个世界就被你拿下主导权了。确实如此啊，因为从日本海、东海到台海、南海，一直到马六甲海峡呢，全世界的贸易总量在这里呢就占了65%。谁在这里拿下主要的通道权，谁控制了这片海域，他几乎就在这里拿下所有的主导权。这个大家一定联想到以前的海盗的概念，也就是在路上给拦路了，或者在海上把所有的通道给拦下来了，也就是说此路是我开，此海是我拿，那你想要经过呢，那就留下买路财。美国现在当然是这一个概念，然而这个概念还能够继续通行吗？由于啊，它的航母战斗群确实巨大，而且呢武器其实是十分先进的，上面呢所有的这个舰载机啊也都是最新型的五代机，照这样呢，当然它有一定的强势和优势。那我们就看看民进党在这个地方呢表现是什么呢？它有点像是待宰的羔羊，因为民进党完全不敢吭气，也不敢表示，甚至呢大话也不敢说一句。另一边呢是美国川普啊，显然已经代表了共和党，而且他如果跟拜登此时此刻再竞争下去啊，川普恐怕还真能够当选。而川普的想法是大家都知道，全世界几乎都视他为另外一个疯子。而这样的人呢，请问他如果拿到美国总统的位置会发生什么事吗？答案很简单，恐怕天下又要大乱了。因为光是对台湾呢，他就已经是觊觎不已，是想把台湾的台积电或者整个所谓高科技的晶片生产链给拿走。这样一来，台湾是不是又是另一只待宰的羔羊？而这个时候跟川普啊
同样是拿住行政权的民进党啊，就等同于是带着羔羊里面的领头羊，他可能会率先的只好向川普俯首称臣，而且该拿的就让川普爱拿什么就拿什么，这种局面啊，对台湾真的是着实不利。所以看起来，这其实都是对台湾极其不利的相关景象。感谢你的收看。